发型这么像陈木森，你确定他是陈也的孩子啊？刚刚不是还有人怀疑是我的吗？谁怀疑是你的了？对不起啊，惊喜变成惊吓。不算了，你看宇哥多可爱呀。 最多算是个意外收获。你这么喜欢小孩啊、嗯？那我们想什么呢？你？来，吃个蓝莓堵住你的嘴。干妈干妈，你们再这样打鸡骂俏下去的话，我就快饿死了。你先吃点酥肉吧，蛋糕一会儿就好了啊。来。 哇，好香啊！干妈，你帮我打，我帮你打。哎呦，哟，啊啊！你是你是你是这个男生的、啊。哎呦，别擦了，休息一会儿。 一起大餐变快乐儿童餐，挺好的呀。宇哥这么可爱，我还挺喜欢他的。你说陈烨一个人把他带大，还挺不容易的。我觉得其实他也挺有责任心的。嗯，那我差不多该走了，一会儿陈木森就该回来了。 你不想看看我在房间给你准备的惊喜吗？喂，这里面装的都是我们的缘分，打开看看吗？ 这是我回国，我们第一次相遇，我就捡到了你的口红。这个呢？便利店门口，有人还跟我借电话来着。 这个呢？秋千，你不会真觉得我没录音吧？Okay. 我原本不喜欢下雨，但因为有你，我觉得雨天也很美。 是我第一次用红色的雨伞，<laughs> 那天我就觉得别别扭扭。 咸咸的海风中，我们拥有了第一个可乐味的味、嗯、谢谢关心。 你亦可专属，哼！你、嗯、打算怎么回报我呀？累不累啊？不累。 还有吹头发的事情就都交给你了。好呀。Round one, ready, go！我，e w 要输了，你要输了哦。Oh.